相差16岁，中年再婚不生娃的跨国夫妻，不买车不买房的沪漂生活，在那些下雨的日子里一起做家务也可以很幸福呀。Hello 呀，小伙伴们！现在一打开窗，真的是无力吐槽上海的天气。这雨下的，连我家 Tom 那本来天生就不高兴的脸，显得更加郁郁寡欢了。前面呢，聊聊我在工作上那些不顺心的事儿。之前有小伙伴问我说，像我和 Uncle 这样性格的人在一起，有没有吵架的时候？那接下来几期呢，就聊聊夫妻之间那些家长里短。咱也不说什么世界观、价值观、人生观那样的大话，说人话。在实际生活当中，夫妻之间会产生分歧的，无非就是怎么对待双方的父母、孩子的问题，家庭的财务分配。再琐碎一点呢，就是家务谁来承担。那今天呢，咱就先从小事儿，夫妻谁伺候谁这个话题开始说起。毕竟这原则性的大事儿也不是天天发生，有些时候夫妻的矛盾无非就是日常生活里的鸡毛蒜皮。你丢了袜子没捡起来，我用过的碗往那一丢没洗，抱怨两句话赶话，本来没什么大事儿，结果就吵起来了。像我和 Uncle 呢，对于家务有一个很自然的分工。我是属于有点小洁癖和强迫症的人，所以家务对于我来说，我不但愿意做，而且我还不太愿意让别人插手。除了每次搬家刚入住和走之前，一般情况下呢，我也不愿意请阿姨，基本都是自己动手。像之前每次朋友来家里吃饭，不管多晚，我都得把剩下的东西打扫干净，恢复原样才行。洗碗呢，我还就喜欢用手洗，因为我觉得自己得摸得着的才能知道洗没洗干净。当然了，也不是所有家务我都喜欢做，就比如说拖地这事儿，我就不太愿意干。所以每次视频里你们看到拖地的活呢，基本都是 Uncle 干的。而且我俩都是属于有自己容不下的沙子的人，就像 Uncle 有些时候觉得玻璃脏了，沙发不干净了，那他也不会要求我干，自己觉得哪儿不干净那就自己擦擦呗，又不是没有手。我呢是属于那种必须衣服按照颜色分类，东西必须从高到低，但是我呢也不会要求 Uncle 就一定要摆放整齐，他要是随手一丢，那我就时不时的整理收纳一下呗。剩下的呢，说实话，我们也没住什么大别野，之前呢住的也就30-40平，现在也就是100来平方米的房子，我俩又没有孩子，每天随手这么一打扫也没有多费劲。现在呢也不是以前我们爷爷奶奶的那个年代，非要用手洗大棉袄那个二棉裤的时候，也没什么太大的活需要干，不管男生女生，但凡自己是个利索人，那家里呢也不会差到哪儿去。所以说像家务这种身边每天都会发生的小事儿呢，在我家从来没有过矛盾。用我经常说的话就是，你要是愿意做那就去做，不愿意做也没什么可抱怨的。现在不但科技发达，可选择的方式也有很多，要真懒得做，有很多事儿其实都不用你自己亲手动手干。黑粉经常说，哎呦，嫁个老外也会做饭了，也会洗衣服了，也贤良淑德了，还不是去给人做免费保姆伺候老头。现在这个社会吧，不是旧社会的男尊女卑，像 Uncle 在外面努力打猎，那我在家闲着也是闲着，做点家务能怎么了呢？不过也没什么太大的家务需要我去做嘛，无非就是做个饭，收拾个碗筷，衣服丢进洗衣机，脏的地方擦一擦。就算不结婚，这些不也是一个正常人应该做的吗？而且现在就算做家庭主妇，也不是非要把自己弄成个黄脸婆吧，干完活洗个澡，打扮打扮也没耽误什么事儿啊。这过日子呢，不是谁该谁，也不是谁欠谁来还债来了，在家谁干点家务就是伺候别人吗？伺候爸妈，伺候公婆，伺候孩子，伺候老公，这说来说去不是一家人分内的事儿吗？我也没去伺候别人家呀，何必把自己就当成个使唤丫头呢？少爷小姐那个年代已经过去了，不用天天看个古装戏就把自己代入感那么深，谁擅长做什么就多做点，不擅长做的就互相配合一下，乐乐呵呵不挺好吗？就像我们今天上午呢分工明确，把家里打扫干净之后，下午我们就一起合作出来看了《碟中谍》的终结篇，然后呢又花着 Uncle 打猎回来的米，一起吃了顿还不错的烧鸟。夫妻合作的日子比夫妻算计的日子过得要开心多了。Every smile begins with you. La la la. Guess you really changed my view. Met you on a Tuesday late. I don't know what did we order. No, this is a pigeon. This is a pigeon? You laughed. But somehow we just belong. You say good. Why you don't eat now? Talk with fancy lines. Still you echo in my mind. Pigeon. This glance. Now I'm lost in this sweet chance. You don't even try at all, but I feel 10 feet tall. It's all about